嗨，大家好，还记得这棵高压繁殖后又进行嫁接的无花果苗吗？没错，它现在流泪了，也就是嫁接后遇到了伤瘤的问题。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应该如何妥善的处理呢？今天我就和大家来详细的分享一下解决的方法。目前这颗无花果上的嫁接膜已经被我拆掉了，现在的情况是流水现象已经持续了2天，伤口处呢仍然特别的湿润。因为这次我在进行高压繁殖时使用了比较容易吸水的苔藓，没想到遇到下雨天，雨水就会渗透进去，导致水分过多，嫁接时呢就容易出现这种流泪的现象。平时遇到伤瘤问题呢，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及时去掉这个嫁接膜，让伤口得以透气和干燥。然后呢，在枝干的底部开一道环拨口，这道口子的作用就是一道屏障，能够阻挡多余的水分继续向上传递，从而减轻伤瘤的程度。在这个处理的期间，我们还需要特别的注意，不要再对植物进行浇水。因为浇水可以使土壤水分更加的充足，进而加剧伤瘤的现象。所以为了果苗的健康恢复，我们得暂时忍耐一下，不要给它过多的进行浇水。通过上面的处理呢，我们可以有效的控制伤瘤的进一步发展，为果苗的康复创造有利的条件。希望大家在遇到类似问题呢，也要采取正确的措施，让心爱的植物重新焕发生机。关于我这一棵果苗的处理呢，为了更有效的控制水分，我决定将其移栽到花盆中。在选择土壤时呢，我特意选用了一些半干半湿的土壤，这样的土壤既不会过于潮湿导致伤瘤加剧，又能帮助吸收高压包中多余的水分，起到一个非常平衡的调节作用。移栽之后，枝条的部分仍然需要保持湿润，以防止枝条因空气干燥而失去水分。因此，我会用袋子将枝干部分轻轻套上，这样可以形成一个相对湿润的小环境，保护枝条不受外界干扰。等到枝条状态稳定之后，再将嫁接膜重新绑上，以确保嫁接的部分稳固和顺利的生长。我相信这棵高压苗呢，就能够逐渐摆脱伤瘤的问题，重新恢复生机。